确诊康复后却拼命咳嗽，咳个不停，是很多民众的长新冠症状之一。没想到吃了止咳药，还引发意想不到的副作用，竟然产生便秘。它会放缓你的肠道平滑肌的蠕动。那你就想我原本食物的残渣啊，应该可能举例来说，一段时间就要从肠道排出来，可是它在肠道停留过久，那我们肠道就会把粪便的水分吸得更干。不光是止咳药，其他不少家庭常备药也都有便秘的副作用，像是过敏药、抑制胃酸类的胃药和降血压药跟止痛药都会让肠道的蠕动变慢，增加便秘几率。另外，药师也特别点出，含铁成分的保健食品也要注意。铁剂这个元素，它本身就会因为它的一个性质，它对我们的肠胃道本来就会很容易产生刺激性，所以你很常听到吃铁剂可能会有胃部的不舒服感甚至便秘的情况产生。建议有在服用相关药品的民众，喝水量最好是平常的1.5倍，以一天2000 CC 来说，就要增加到3000 CC， 才能降低药物的副作用，避免痛上加痛。八大新闻和平李松元采访报道。